大爆炸宇宙论 （The Big Bang Theory） 是现代宇宙学中最有影响的一种学说。它的主要观点是认为宇宙曾有一段从热到冷的演化史，在这个时期里，宇宙体系在不断的膨胀，使物质密度从密到稀的演化，如同一次规模巨大的爆炸。大爆炸宇宙论 （The Big Bang Theory） 认为，宇宙是由一个致密炽热的基点于137亿年前一次大爆炸后膨胀形成的。1927年，比利时天文学家和宇宙学家勒梅特 （Georges Lemaitre Scholz） 提出了宇宙大爆炸假说。1929年，美国天文学家哈勃根据假说提出星系的红移量与星系间的距离成正比的哈勃定律，并推导出星系都在互相远离的宇宙膨胀说。现代宇宙学中最有影响的一种学说，它的主要观点是认为宇宙曾有一段从热到冷的演化史。在这个时期里，宇宙体系在不断的膨胀，使物质密度从密到稀的演化，如同一次规模巨大的爆炸。该理论的创始人之一是伽莫夫。1946年，美国物理学家伽莫夫正式提出大爆炸理论，认为宇宙由大约140亿年前发生的一次大爆炸形成。上世纪末，对 ER 超新星的观测显示，宇宙正在加速膨胀，因为宇宙可能大部分由暗能量组成。